搞辩论。有自由好还是没有自由好？真的我现在已经混乱了，太自由了就变成香港今天这个样子，很乱。变成国际嚟，做乜会国际？而且变成台湾这个样子也很乱。我慢慢觉得原来我们中国人是要管的。那班友呢现在条条肥在街道的嘛。要管的。郝鸿吉，我要买一个电视机，我买什么？我一定买日本的，中国就会爆炸，中国就会爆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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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自由了就变成香港今天这个样子，爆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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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